你哎，嘘，不要说，等一下。走。孙念前，这些年你一直在找人拍我的照片，你认不认？什么照片？哦，小璐姐弄的那些啊。嗯。我没看过那些照片，我根本不敢看，我怕看了就会控制不了自己去找你。所以你那个时候才没认出来我啊？我认出你了。其实我都提前练习好了该怎么做，但是用我的眼睛活生生看到你的那一刻，我就怂了。骗人！你没看过我照片，你怎么认出来我啊？我记得你说话的声音，你身上的味道，我都记得。这些年，很多时候，因为清晰地感觉到你的离开，我其实什么都不想做，甚至不想活下去。可我必须活下去，因为我有我要负的责任，所以我只能告诉自己，假装你没有离开过，只是以另一种方式陪在我身边，像个神经病，对吧？可是你这个神经病爱我，我还能怎么办？想看看，正合适。专门给我买的。哎，你先别问，赶紧换。你脱衣服干嘛？不脱衣服怎么换？啊，也对哦，我太紧张了。给，赶紧换。吴燕。不是那个。叫救兵倒是叫的挺利索。
对不起阿姨，这事儿是我不对，我没看好吴嫣，昨天晚上她喝多了。不要模糊重点。我先不问你，带个男的回来成何体统这个问题。这个男的是谁？是我老板。离接台还有多久啊？还有3个路口。开快点。好。怎么回事啊？刚刚同事小姑娘突然不舒服，我着急送她出去来着。先放开我，音乐要停了，去把门关上啊。欢迎回到孤岛歌单。马上就要春节了，也就意味着春天不远了。我推荐一首很长时间都故意不去听的歌，之前呢偶尔放过一次。我不听这首歌的理由是，因为这首歌对我而言，它太甜了，让我觉得写这首歌的一心完全不认识了呢。那我们今天所有的节目就都全部结束啦，也祝大家春节愉快，希望大家都能找到自己的春日。我之前听小鹿说，广播电台就是听听歌聊聊天的。我还很好奇来着，那主播听歌的时候都在干嘛？你可以告诉他，主播在放歌的时候在跟你跳舞啊。吴嫣，嫁给我。不要！你敢不嫁？哪有人这么求婚的？你怎么还是说风就是雨啊？妈，你别折腾了行不行？你等念青过去呗，他做饭可好吃了。我什么时候会做饭？哎呀，好了，知道了，知道了。
阿姨，阿姨，你看看。啊，妈妈呀，你这是找女婿呢，还是在找苦力呀？你嘟囔什么呢？我说买这么多菜能吃得完吗？怎么吃不完呀？那晚上，你二姨、二姨夫、三姨妈、三姨夫，你表姐他们哦，还有甜甜、弄得他们都要来，就这么多菜，我还担心不够吃呢。哎呦，你看我这脑子，哎呀，我让你买酱油，我忘了告诉你了，你赶紧再去给我买瓶酱油。嗯，好，走吧。哎，你拉他干嘛呀？哎，我刚才还纳闷呢，那么多东西，怎么都是小苏一人提上来的呀？那菜市场那么多人，还要踩着满脚都是泥，你自己去吧。啊，快去。人家挺乐意为您效劳的呀，啊，是吧，小苏？嗯，行了行了，我自己去，你给我看着那个火上的锅。知道啦。哎，阿姨，你慢点啊。让他去吧。你没见过猪跑，还没吃过猪肉吗？这跟吃猪有什么关系啊？你想想看啊，我们之前看过那些电影里面，那求婚浪漫的都能把观众给感动哭了，是吧？就是我们昨天看的那个，你忘了吗？那个男的为了自己的女朋友，专门去学了他最爱吃的提拉米苏，然后学了足足有1个多月呢。然后在他生日的那一天，就亲手做了那么一个，然后就把钻戒放在了里面。那个女的一吃，有硌牙的东西，然后拿出来一看，哇，是一颗钻戒。这个时候，那个男的才说：“嫁给我吧。”听起来挺无聊的，不怕噎着吗？你就不能有点浪漫的情绪吗？真的是。我就是这样，没办法。哦，那我不嫁了。干嘛？你休想。你这是逼婚，不行，重来。重来吗？嗯，那再来一次。也是最深处的秘密，明明很靠近我们的距离，又相隔着透明玻璃。You're like the breeze， 穿过重重身影，定住我神经，又不出这钻石是怎么这么小啊？再大了就不好戴了，对着你的手不累吗？不对啊，可为什么是粉色的？我觉得这个颜色挺适合你的。可是我见过的那些钻石都是透明的，没什么颜色。不知道，他们说这叫彩钻。你该不会是被人骗了，然后买的是假吧？好好好好好。老板，桑小姐刚刚来电话了。哦，夫人刚刚来电话了。你在干嘛呢？怎么还不回家？我在应酬。又在喝酒啊？你不许喝酒啊！有时候
这蛹怎么推掉啊？反正你回家我是要检查的。好。哎，先生回来了，那我先走了。慢走啊。没有酒味，但为什么有医院的味道？小琴最近用的香水有一点奇怪。真的？不信的话，你可以切身深入检查一下。好。怎么样？还好。有饭吗？我好饿啊。有哦，而且今天还有我学做的菜哦。哦。喂，桑小姐吧？我是于薇兰。哦，你好。如果你是找念青的话，他那个……哦不，我其实就是找你的。找我？桑小姐好像不太欢迎我。没有，不是，没关系。作为一个曾经被念青厌恶的后母，脸皮已经练得足够厚了。吴嫣，我可以跟着念青和小璐这样叫你吧？以前我和念青的关系很坏，有很长一段时间里，他都没有好好和我说过一句话。但是这后来改变了，你知道吗，吴嫣？是因为你改变了他。我其实也没做什么。你让他爱上了你，不是吗？我想，有一段时间，念青他已经丧失了去爱的能力。是他遇见了你，他的眼睛才突然有了亮光。是你让他明白了，只要我们一起努力，每个家庭都会以自己的方式获得幸福，仅此而已。谢谢你。没有什么可谢的，这只是我作为一个母亲，在替儿子去说服他的爱人。我希望你能安安心心的嫁给他，这算是私心吧。哎，念青呢？他睡着了。我说呢，我就奇怪，我和你讲了这么久的电话，他怎么不来制止？你是不是也感觉到了，他对你的保护有点过度？有时我也吐槽他来着。其实他很嫌弃我的。他嫌弃我东西乱放，你又不会做饭，还嫌弃我唱歌跑调。看来是我教子无方。吴嫣，你放心，我会好好纠正他的偏见的。什么时候有时间了，和念青一起来家里坐坐？
那看他方便的时间吧。好，就这么说定了。拜拜。在看什么？我随便找一个片子看。哎，念姐，你把眼睛闭上，我给你讲讲电影里讲的什么。电影现在讲到，主人公四处去寻找自己的好朋友威廉，但是呢，没有人认得他这个朋友，连学生名单里也没有。医生跟他说，他和威廉的一切